光代天府，主要奉祀慈父千岁，慈父千岁，五虎千岁，李父千岁，五虎千岁里面二王慈父千岁。哦，小朋友都知道要合掌拜拜。家教就是这样，要恭敬神佛。神明是因为他的大德了，他过去是为民众牺牲，怕瘟疫啊，自己吃了那个毒啊，化解民众的瘟疫。伟大死后被尊为神。